列哦。同学，我们这里，我们今天这堂课呢，来复习一下 sigma。来，请看这边，同学 sigma 是什么意思？加总的意思嘛。把什么东西加起来呢？把 k 这个东西加起来。请注意哦，同学 k 是一个变数，对不对？那你既然把 k 加起来，你要指定 k 的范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里一般来讲哦，我们的 k 一般来说是从1开始，这个 k 等于1代表从1开始。上面这个 n 代表到 n 结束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相信同学对这个符号非常的熟悉。k 等于1带进去，得到它的第一项叫做1，好，这是一个级数。2带进去，第二项是2，加点点点，直到 k 等于 n 带进去叫做 n， 从1加到 n。我们其实可以，我们知道它是一个等差级数嘛，我们可以用数学归纳法，或者用等差级数的公式，我们很快的知道这个加法的结果是多少，1/2的 n 乘上多少？ n 加1，好，这个你不用抄，这个在65页的那个级数和的基本公式，第一个哦，请你画一个底线，把它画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很简单。那当然，来同学，这个还有第二个 ，sigma k 平方 ，k 从1到哪里 ？k 从1到 n。OK， 这个是谁呢？这个是1平方加2的平方。加到 n 的平方 ，OK。好，那这里哦，来，同学，这个我们复习一下，好，来，请看这边哦。这个公式我相信大家很熟，这个叫做1/6的多少 ？n 乘上 n 加1，对不对？好，同学，这个后面还要乘上一个谁？2n 加1。那我以前说过，那个2n 加1，其实你怎么计就好？你把前面两个怎么样？加起来嘛，你把 n 加上 n 加1，所以后面这个就是多少？2n 加1。对，好，所以同学那个2n 加1你应该不会记错，不会把它记成什么2n 减1之类的，了解吗？好，通常这两个公式哦，同学注意哦，这个学测会给你。通常学测的时候，这两个公式会给你哈。好，那同学你看到那个65页那个级数和的第3个基本公式哦，那个公式我就不写在黑板上哈。来，那个公式，同学你看一下就好。sigma k 三方，1三方加2三方加到 n 的3次方，会等于2/n 乘 n 加1的，来括号整个平方。同学，你把那个平方的平方圈起来，好，它就是第一个公式的平方。这样听懂吗？好，这些都可以证明。不过现在哦，1、2，第3个我让你自己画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，你旁边写一个第4个，来跟着我一起写哦。第4个我做一件事情，同学，我现在把第1个跟第2个怎么样加起来？来，听我讲，听我讲。好，我现在做一件事情，我把第1个跟第2个相加，你还记得会产生什么结果吗？来看这边，你把 sigma k 加上 sigma 什么 k 平方，好，那个上下限我就不写哈。同学，sigma 它有分配率，加减可以拆开来，系数可以怎么样提出来？你还记得吗 ？sigma 是不是有分配率？所以来，同学你看哦 ，sigma k 加 sigma k 平方，它是不是其实它可以写成 sigma 的什么 k 加上多少 k 平方？我这样写你接受吗 ？sigma 本身有分配率嘛？好，然后同学来，接下来它是不是可以写成 sigma？k 从1到 n， k 加 k 平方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 k 提出来？所以变成 k 乘上多少 ？k 加1。哦，这样写同学可以接受吗？等一下我再讲一次 sigma。如果我把第1个公式哦，这个 sigma k 跟这个第2个公式 sigma k 平方，把这两个式子相加，是不是会得到它？来，目前为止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要请同学做一件事情。我们在1年级的时候，一定有给同学时间，请同学把这个结果推出来，然后会请你把它怎么样，把它记下来。我有说过，这个公式哦，最好是把它记下来。好，来你推推看，你把这一个东西跟这个东西加起来，然后整理一下，得到的式子是谁？1分钟，来试试看。好，理组的学生一定要自己推过一次。推这个很简单嘛，你可以把6/n 乘 n 加1把它提出来。好，然后这里会变成有一个3倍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会变3，然后这里是2n加1。好，整理一下会出现那个结果。
来写一下哈。出来了，有吗？这个出来的结果，前面那个系数是什么？你讲话，这以前背过啊，1/3的什么 n 乘上多少 ？n 加1再乘上多少 ？n 加2哦，好，来写一下。好，这个要自己推过一次哈。然后，当然你会推，你大概就可以把它记得很熟。好，有时候忘记没有关系，自己再推一次就好。我们以前强调这个东西最好是把它记下来。这个文组的话我就不要求了，但理组的学生我们应该是可以做得到的。我们的记忆体比他们应该多一点，应该是可以。好，那这是第4个哈。来，那接下来第5个，我现在讲的这个东西都是你要记的哦。好，第5个你自己补充上去哦。来，我要问一个级数和1加上多少？1加2，再加上1加2加3，再加点点点，加到它的最后一项来，最后一项是谁呢？最后一项是1加2加3加到 n。好，那我现在应该也可以给我们班上的同学一点时间哦。有没有同学知道这个东西整理出来的结果是多少？其实我先讲一件事情，所以你知道这个东西跟什么有关？你知道吗？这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正三角舵。好，把它写在旁边。这个念舵还是念舵？来，告诉我，这念舵还是念舵？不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叫正三角舵吗？你有看过那个水果行堆那个橘子吗？最上面如果一颗，同学，那它的下一层要几颗？4颗哦。就是正三角舵，你知道吗？3颗左右。下面不是应该，它下一层不是应该是这样吗？这样中间才有一个洞可以把把这颗放上去，不是吗？那会倒吗？会倒。这样会倒吗？要推金字塔形。对啊，这正三角舵就这个意思啊。然后再下一层，同学是多少？下一层是不是这样？下一层是不是应该要长这样？其实以前这个联考有考过嘛，就是说一层一层堆下来。所以如果你从第1层呢一直堆到第 n 层，那这 n 层的这个正三角舵那个橘子总共数量有这么多颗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子？然后同学这个结果，来你要不要推推看？你知道这个结果是多少吗？好。同学要做这个结果，首先你要先找到它的第几项，第 k 项。好，可以哈。同学第1项叫做1，第2项叫1加2，第3项叫1加2加3。那请问你第 k 项是谁？当然就1加2加3加到哪里？加到 k 嘛。那1加到 k， 同学都知道它是1/2的多少 ？k 乘上多少 ？k 加1。可以吗？所以它第 k 项是不是应该长这个样子？所以同学，你今天所求来，你所求是不是应该是 sigma？ 好，1/2的 k 乘上 k 加1，那你的 k 要从哪里开始？从1开始到 n 结束。所以你知道我在写什么东西吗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对吗？第1带进去就得到1嘛。2带进去就得到1加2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就得到第2项。3带进去就得到1加2加3，对吧？好 ，k 等于3带进去，那 k 等于 n 带进去就得到最后一项。好，那这里同学，这个1/2这个系数我们可以提到前面去嘛，所以它是变成1/2的，来 sigma k 乘上 k 加1，k 呢从1到 n。
好，你先写到这边。那同学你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啊？这个家伙，这我们在1年级应该都有托给同学看过哈。那现在再托一次。来，同学，我现在用红色粉框起来。这个是谁？刚才要你背的那个，3/n乘 n 加1乘 n 加2啊，就是它嘛。所以同学，你再把它带进去，它会变1/2乘上，你看哦，1/3的 n加1 n 加2，按那个有没有？就这个结果，是不是就直接带进来？好，所以同学，来这个结论出来了，它变成多少？1/6的 n 乘 n 加1，再乘上多少 ？n 加2。哇哦！来，这个结论哦，请把它写上去哈。我们会建议同学哦，这个结果呢，也把它记下来。好，所以记得哦，正三角舵它的结论，好，最好也可以把它记下来。来第5个，来接下来我讲一个第6个，这个第6个来这里，1乘 n 加2乘以多少 ？n 减1，好，加上3乘上多少 ？n 减2，再加点，来加到 n 减1，2。好，我就讲6个就好了。其他的不用多讲，好，这几个是基本功哈，要先把它学好。来，我等你哦。一般来讲，你在考学测的时候，它这2个公式会给你，它考试会给你第1跟第2。好，那像我们组的学生，我会跟他讲说，你sigma的公式都不要背，就是反正他会给你这2个，考试你就见招拆招，如果有用到的话，你就把这个东西拿出来用一下，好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把它做出来。可是我们班同学要知道的东西要稍微多一点。来，有没有同学知道这个是多少？我跟你讲哦。还有你知道这个1乘 n 哦，加2乘 n 减1，来你仔细看这边，同学这里是不是一个1？这里1，这里1，来你告诉我，左边这个第5个式子，来告诉我它这里有几个1？你看这边几个1 ？n 个1啊，所以是不是1是不是有 n 个？你有看到吗？就是它，对吧？然后同学我问你，它有几个2？几个2 ？n 减1个2，所以它2有几个？ n 减1个，同学你有看出来我在讲什么东西吗？然后再来，同学我问你，点点点，来我问你哦 ，n 减1有几个？2个啊，前面这里是不是有个 n 减1？这里是不是有个 n 减1？所以这里是有 n 减1乘2。好，那 n 有几个 ？n 当然有1个，只有这里有 n。所以同学你告诉我，你知道这个东西是谁吗？这个东西就是正三角度，这个跟这个其实是同一个东西，你看出来了吗？好，那你如果看出来，同学，那这个答案是多少？6分之 n 乘 n 加1，再乘多少 n 加2。好，你要记得只有这些，没有其他的。来，请写上去哈。以上所讲的这个是 sigma 的基本功哈，这几个结论要把它记得很清楚。好 ，OK 吗？那如果 OK 的话呢？来，那现在我要讲一个对每个同学来说都很重要的题目。来，这边写一个例题。好，这个例题，来，我们给它几个赞？给它3个赞。这是一个重要的例题。我要同学来求这个东西，好，我会先给同学时间自己写哈。来，如果我要求1乘5加上3乘以11，我发现考试很喜欢考这种东西哦。再加上5乘以17，好，再加点点点，
加到哪里呢？21乘66。好，来，请问这个算出来的结果会是多少？我发现学测蛮喜欢考这种东西的嘛。有时候他不会直接这样考，他会设定一个情境，就可能就是你知道的数橘子啊，或者看一些图形有没有找规律。那我现在给同学这个式子，你可以帮我算一下这个答案是多少？好，我们不要读法律纲哦，好，我们就是可以用 sigma 来做这个题目。来，我先给你3分钟，你先算这个答案，然后我们再来讲，好不好？需要这一题的答案吗？算一下这一题的答案。这一题很重要。哪里没错？好，来，同学，这一题答案哦，5500多少？55哈，555。同学，这个要怎么做哈？来，你要不要看这边哈？来，这个不难。同学，这个叫做两段式的 sigma 哈。两段式的 sigma， 我习惯是这样子。同学，我们用 sigma 的公式一定要注意，我们的变数 k， 注意哦 ，k 一定要从1开始，才可以用 sigma 的公式。好，那两段式我以前是怎么教的呢？我说你要分开看，前段跟前段，后段看后段，对不对？好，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前段的部分13579，对不对？同学，你告诉我这个公差是多少？讲话，公差是2，对不对？公差是2的话，同学来，我说过这里要写什么？2k，k 每增加1，它一次是不是就跳2个单位？所以公差是2，这里是不是就写2k？然后 k 等于1带进去，哇，它是2呢，可是我第一项是1，那怎么办就好？减1啊，所以这里就写成2k 减1，有看到吗？是不是就是2k 减1？检查一下，你看1带进去是不是1？对哦。2带进去4减1是不是3？没有错，对不对？每一项都对了。这个叫前段。好，那同学问你，接下来看后段，后段是不是来5，再来11，再来17？来，同学你告诉我，这公差是多少？公差是6，公差是6。来，请问这里应该要写什么？6k。6，可是你1带进去是6，我第一项是5，所以这边 6k 怎么样？6k 是不是减1？同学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很简单，一定要会把它写成 sigma， 这样有没有困难？好，那另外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在哪里呢？我个人这个上限的部分我是最后才会写。好，同学，那我问你 ，k 从1开始加到哪里结束？我这里要产生21哦，请问 k 等于多少带进去会是21？11哦，它这里是加到11哈，注意。考试这个地方有些同学一时粗心大意，那个上限会写错，写错之后带sigma公式就整个把它掉了，听懂哈？好，那我想后面这个就很简单嘛，因为后面这个东西，来这个我做一次哈，它就是 sigma
k 从1到11，好，然后这里把它乘开，这里变12的多少？12的 k 平方，然后减 6k 减 2k， 所以减掉8倍的 k。好，负1乘负1，所以加上多少？加上1。我们讲过 sigma 有分配率，加减可以拆开来，系数怎么样提出来？所以系数提出来，我们把12怎么样提出来？它变成12倍的 sigma k 从1到 n 的 k 平方对不起，不是 n， 抱歉，11。好，写错了哈。来，那这个负8我们也提出来，减掉8倍的 sigma k 从1到哪里？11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是 k。然后最后来，同学问你啊，这个常数项的部分是谁？1带进去是不是1？2带进去也是1，到11带进去也是1，所以它有几个1相加？11个1相加嘛，所以后面是加上多少？11。了吗？那我想结束了。同学，这个 sigma k 平方的部分，所以它就变成12乘上sigma k 平方是不是1/6的 n 就是多少？11。乘上 n 加1 12，再乘上2n 加1 11加12是多少？23。然后减掉8倍的，减掉8倍的什么东西呢？来，这里是1/2的 n 乘上 n 加1，然后最后再加上多少？11。好，你去算这个东西哦，最后算出来的答案。5555，这样子了解吗？可以吗？这个很重要的题目哦。那这个如果你会的话，来，我想想看哦。来，我出一个题目考考同学。